今日最新劲爆消息，看来这一战麦华仔要彻底收工了。快看，林首长有妙计对付国阵马华。内附视频。大选箭在弦上，各界纷纷在捕风捉影各政党的候选人排阵。对于行动党来说，该党秘书长林冠英已把话说在前头，该党只会等到最后一分钟才公布候选人排阵。林冠英指就算是国阵也是最后一分钟才公布候选人排阵，因此该党当然把候选人排阵留到最后一分钟才公布，以免提早公布会让敌对党有所安排。至于各州属的西蒙州议席分配迟迟未出炉，是否因为内乱，作为政治老鸟的林冠英也四两拨千斤迅速否认这件事。他坦承，西蒙各有党之间都各有意见，就好像同在一个家庭，家庭成员会有不同意见，但不管怎样都还是自己人。我们要互相商量，要给对方足够时间、空间及伸缩性，这个是一个过程，不能今天谈，今天就要达到一个决定。但他认为，西蒙各州议席的分配一定要越早完成越好。谈及几时会全国大选这种课题，林冠英则替首相纳吉感叹，指首相早已错过大选的最佳时机。如果我是他，我去年五六月就大选卡，那时西蒙都还没有成型。如果那时你大选，我们完蛋卡。他也指首相低估了西蒙的能力，第一不认为西蒙能顺利成军，第二也不认为行动党可坦然接受前首相敦马哈迪为西蒙的首相人选。另外他认为首相拖到时至今日仍不敢宣布大选日期，主要是首相的致命伤及经济课题还无法搞定。人民钱不够用，这是纳吉的致命伤。针对西蒙要如何打入不成，林冠英引用圣经典故大卫与巨人歌利亚，他指出现在不是西蒙对战国阵，而是人民对战国阵。我们要有单弓和石头，人民就是这个两个工具，才能把巨人国阵击败。马上转发